Hello Girls Talk 的粉丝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全明星运动会红队的张家生。1到10分，你给自己目前在全明星的表现打几分？7分。那另外3分呢？因为3分球类部分有待加强。好，第二题，比赛项目中你最没有自信的项目是什么？最没有自信项目吗？篮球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真的很不喜欢肢体碰撞。我不喜欢自己碰撞。对。好，第3题，请你用3个形容词形容你的队长。声音洪亮。然后搞笑、温暖。搞笑。对。好，那第4题，全明星4中表现最令你惊艳的选手是谁？阿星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虽然是第3顺位的人，但是他的表现是状元的表现。状元的表现。对。好，那第5题，蓝队和黄队中你觉得最强劲的对手分别是谁？洪轩跟 Zing。洪轩为什么？因为洪轩就是各方面的运动表现都很好。对，那 Zing 就是田径上的劲敌。劲敌是不是？第6题，辛普森中你觉得谁最爱耍帅？朴阳。朴阳为什么？因为他常常就是因为他很会跳舞，对，所以他跳舞就很常跳舞耍帅这样。那你可以模仿他一下，我耍帅的表情或是什么？耍帅嘛，就跳完舞之后然后跳个没啊。好，那第7题，如果你是女生的话，你会想跟陈星还是跟朴阳在一起？对不起，阿星，朴阳。朴阳？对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会耍帅吗？因为朴阳就是比较温柔一点，然后也很体贴。体贴。对，他也会煮水饺啊，做饭给大家吃这样。对，就是很温暖。对，然后就是感觉跟他沟通上啊，相处上会比较好。所以跟陈星都是不太好沟通，这样吗？就是可能会比较硬一点。硬碰硬一点，没有，他也不错啊，他也是很温暖的一个人，很温暖。对。好，第8题，那请你爆一个陈星的料。他打呼真的超大声，会被吵醒的那种吗？我是不会啊，但是其他人肯定睡不着，他打呼超级大声。好，好像有点可怕耶，超可怕。那你再爆一个朴阳的料。朴阳的料啊，他很爱撒娇。真假的？看不出来，他男生女生都会撒娇。那你撒娇看看，你学他。他就有时候看会，可能想睡觉就想睡觉这样。哇，好啊，这是另外一面。好，那第9题，陈星跟朴阳掉进水里的话，你会先救谁？还是朴阳。还是朴阳，因为朴阳比较轻一点，然后阿星游泳蛮快的。对。你确定你们3个人没有那个吗？没有。感情是好的哈。感情是好的，感情是好的，但阿星就是题目可能比较吃亏一点。对。OK。如果可能说什么要带头打架，那我一定选阿星。对。好，第10题，那给你自己下3个 hashtag。善良，搞笑跟乐观。搞笑。你很搞笑吗？搞笑就是我喜欢常常逗弄别人，让别人笑，对，或者是讲一些逗别人开心，对，看别人开心我就很开心。第11题，全身最有自信的地方是哪里？鼻子。鼻子？对，鼻子。很挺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第12题，那请你自爆一个大家都不知道的小秘密。大家都不知道小秘密哦，不知道这能不能讲，其实。就是我国中的时候，因为教练很凶，对，那时候很想上厕所，就因为教练太凶，我都不敢讲，然后直到就是真的已经受不了，我就不小心，你没有裤在裤子上了，对，国中的时候吗？对，这是黑历史啊，黑历史，好，那你的理想型3个条件，理想型3个条件吗？温柔。然后一样善良，跟可爱，善良是怎样？很喜欢小动物吗？还是什么？就是心地善良啊，喜欢帮助别人，对，喜欢小动物之类的。好，那第14题，看女生的第一眼你会看哪里？腿，对，腿控对不对？我是超级大腿控。好，那第15题，你比较喜欢年上还是年下的？年下。你喜欢年纪比你小的，但是年上我也可以，那就是都可以啊。但是不是说比较吗？比较喜欢，那就是年下比较喜欢。比较喜欢。那再来下一题，你是长发控还是短发控？长发。长发。对。喜欢长发又可爱又善良的女生。对。好，那你是个浪漫的人吗？
是浪漫的人吗？我觉得我不浪漫，但是我也偶尔会做一些浪漫的事。那可以举个例吗？就是比如说，可能之前女友可能出门工作很辛苦，那我就会帮她在家里整理好她的房间，整好棉被，对，然后可能偷偷塞钱，这样子。哇，好浪漫！然后写一张纸条说你辛苦了这样。真的很实际的浪漫。好，给过。好，第19题，你觉得女生做什么样的事情你会觉得很心动？撒娇。撒娇。所以你很吃撒娇这套。对。哦，吵架的时候只要撒个娇都没事了，这样。对，但是不要是濮阳。所以濮阳撒娇没用。濮阳撒娇。你滚去旁边睡。没有，就也蛮可爱的啦。对啊，但是我不会让我心动。好，假设今天是情人节，然后呢，你打算跟你的心仪的女生告白，那请你把镜头当作女生，然后呢，唱出一首你觉得告白一定会成功的歌。告白一定会成功的歌吗？好吧，下辈子如果我还记得你，我们死也要在一起。像是陷入催眠的指令，我又开始昏迷不醒。好吧，下辈子如果我还记得你，你的誓言可别忘记，不过一张明信片而已。我愿意陪你走完这辈子。好。第一题的题目呢是红队总冠军，你要在8秒内念完。红队总冠军。对 ，OK， 好。还有3、2、1，开始。红队总冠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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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红队总冠军。好像有错，我好像没有错，我就又一次挂了。到了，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好，再一次。好，3、2、1，开始。红队总冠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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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红队总冠军。好，成功！看起来超强。我刚才那题是吗？刚刚那题差不多6秒。6秒，对不对？好，下一题比较长哦。下一题比较难了。对，下一题是3巨头辛普森。好，8秒哦。3、2、1，开始。3巨头辛普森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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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3巨头辛普森。你成功哎！成功啊！你好厉害，这太断气了，就刚好，差不多剩1秒。哦，好厉害哦！好，那但是因为你第一题，我给你2次机会，所以你还是要惩罚。好，出题了。那你的惩罚就是你要弹吉他，自弹自唱。好，我现在带来这首《别再闹了》，对，毛不易的歌。外面纷纷扰扰，里面乱乱糟糟，我们别再闹了。现实生活本来很累了，把你的手给我吧。外面纷纷扰扰，里面乱乱糟糟，我们别再闹了。这个现实本来很累了，我们靠在一起好吗？记得每周日晚上8点台视首播，一起看全明星运动会。然后记得追踪我的IG，拜拜。